你们两个面子给新哥给啊！喂，不要动管闲事儿。你给我等着！그사람은내여운이자공개할수없는남자친구다姐姐너무멋있어有多帅啊再不走马上迟到了姐姐有没有想我啊那么什么时候公开了？思妍哥哥，你现在有没有女朋友呀？我，他是 solo， 单身，太好了！你看我们两个配不配呀、啊？看你俩超配，要不在一起吧？所以你个只用一个的错啊，这个。你今天风格怎么不太一样了？好帅啊！因为我想跟我女朋友更配一点。不过啊，在今天也不一样。对，今天忙丢。你不管别人怎么说，你是最配的，这个第一点。忙丢还是满足？你身边不是没养手机啊？现在看错了，你当姐姐，早上好。他磨黑。主管，你的脸。姐姐，一脸红不要。整个夏天想和你环游世界，雪露蜿蜒，就像是爱的冒险。姐姐，你这个表情被别人看见可不好。哼，좀기다려봐나쁜놈主管，找我。重头啊，重头啊，我还是找个女生。帮我。내가이겼어소혜니까바보네우아씨가나를알아我也会또뭐其实姐姐不用刻意做什么只要是姐姐的我都会心动너만보인단말이야널사랑한단말이야보여줄게완전히달라진나보여줄게훨씬더예뻐진나바보처럼그들사랑하는데이게좀훨씬더내가主管，你男模特来不了。你们这是什么公司啊？不知道我的时间有多宝贵吗？不好意思，倩倩，我马上联系其他的。主管，你的工牌。我觉得这个男生还不错，要不让他跟我搭吧。松嘛。论气质的话，我思妍更搭一些。我也这么觉得。你瞎吗？他气质搭，别恶心了。脑子可是个好东西，可惜你没带。
널 사랑한단 말